Hello， 大家好，我是叮当狗，欢迎你又回到我的狗窝哦。这期来到5天迈阿密深度游的第3集。上集我们在迈阿密市区活动，在 Vizcaya 花园博物馆拍美照、逛豪宅，在小哈瓦那品尝古巴美食，在迈阿密白沙滩上等一场日落，最后又斥巨资吃了佛州特产石蟹蟹螯。还没看的宝子记得去回看哦。这集我们去有世界潜水之都之称的 Key Largo 出海浮潜，试试1号公路上朋友力荐的龙虾卷，日落时分去迈阿密的 Wynwood 涂鸦墙转转，入夜后再逛逛 Bayside Marketplace。不啰嗦，咱们进正片吧。一早车刚从酒店开出来，就遇到了这个气定神闲拦路的小帮派，不得已叮当狗该出手时就出手。这种嘴长得又长又弯的鸟，我查了一下，名字叫美洲白环。照道理它们是喜欢大群活动的鸟类，这一只不知道是遇到了啥困难，咋跟着2只翻鸭大哥在酒店区混了呢？把这3尊大佛请走，终于可以往浮潜店赶了。Key Largo 位于迈阿密往美国大陆最南端 Key West 开的1号公路上，距离迈阿密市区大约1小时的车程。这里之所以会被称为世界潜水之都，是因为佛罗里达的礁岛位于世界第3大堡礁沿岸，海岸附近拥有大面积的浅珊瑚礁，潜点众多又容易到达，还有沉船等等特别的看点。咱们的这次浮潜团就包含了珊瑚礁和水下基督像2个大看点。我在 TripAdvisor 上选了 Silent World 这家公司含有2个浮潜点的团。虽然途中叮当狗因为晕船出了大糗，但是刨去我个人的身体因素，整个 tour 我感觉还是很满意的，可以推荐给大家。潜店的设施看着很新也很全，卫生间挺干净的，而且空间够大，方便换衣服。他家除了浮潜团，也有水肺深潜的团。还有一点很贴心的是，潜店里提供了珊瑚友好的纯天然防晒霜。这个浮潜团团费是1个人$78，包含了浮潜的救生衣、面镜和脚蹼。脚蹼的话，工作人员会根据脚的大小给推荐合适的尺寸。浮潜1圈下来，我的感受是大家一定要把脚蹼上面那个调整松紧的拉环拉到最紧，不然在海里面游起来的时候容易从脚后跟脱落。如果天冷来浮潜需要潜水衣保温的话，店里面$15也可以租到。船上有薯片、汽水、纯水，是可以免费吃喝的。如果上岸需要淋浴的话，有2个露天的花洒，都只有常温的水，夏天肯定是没有问题。我们感恩节期间大太阳的日子里，感觉咬咬牙勉强冲个凉也还算能忍。估计如果是12月份的话，会有点太冷了。住得不太远的话，还是推荐大家回酒店洗吧。上船以后，船长介绍些安全注意事项，就准备出发了。船驶离码头的时候，居然有一只巨型的蜥蜴出来给我们送行。船加上速度，咱们出海啦！咱们这一班船头上有3个泳装美女，怎一个养眼了得呀！刚出码头的时候，水还有一点黄绿色，快到第1个潜点的时候，海水就开始变得又蓝又透亮，瞬间把下海的期待值给我拉高了。浮潜之前，工作人员还会来给面镜喷稀释过的宝宝沐浴露，在面镜上面静置一会儿，把多余的液体倒掉就好了。这一招学到了，防雾效果特别好，而且完全不会辣眼睛。还有一个关于救生服的小知识点，浮潜团提供的是可以自己充放气的救生服，船长建议救生衣里瘪瘪的有一点气就好了，气太足的话浮力太大，就会让你整个人竖在海面上。而浮潜最好的姿势其实是尽量跟海平面保持水平，这样头才能埋到水里面嘛。如果像叮当狗这样水性不算太好的话，也没有关系，船上备着 pool noodle 这种细长的浮条，挺实用的。把它串在救生衣里面，再夹在胳膊下面，能够集中给胳膊以上提供浮力，又不影响整个身体。船开20分钟左右就到了第1个潜点，所有人开始一个接一个像下饺子一样入水了。进到海水里就发现水里超多这种黄色带5条黑条纹的小鱼群，这种鱼叫岩豆娘鱼，分布在大西洋两岸，生活在0到20米的海水中。岩豆娘的成年鱼就会形成这样的大鱼群，在珊瑚礁附近觅食。它们属于杂食性的，藻类、小型甲壳动物和鱼它们都会吃，也会啄食在海龟身上的寄生生物。这么大的一群鱼，浮潜在里面有一种乱入鱼群与鱼共舞的感觉，很不错。另一种见得相对多的就是这种 Yellowtail Snapper 黄鸣尾笛鱼，它们有点蓝色和紫色的感觉。最明显的特点是黄色的尾巴，再加上背上和肚子中间都有一条黄条纹。一般生活在珊瑚礁里，属于肉食性的，是吃鱼类、甲壳类浮游生物的。除了这种颜值比较高的鲷鱼，还有一些比较朴素的 Gray Snapper 灰底鲷混在鱼群里面。不过这些小鱼都不是这次浮潜的重点，真正的关键看点在这里，深渊中的基督。这是座耶稣基督水下青铜雕像，
耶稣张开双臂，仰面朝天，祈求和平的姿势，外加他身上的珊瑚随着海水摇摇曳曳，配合着从海面射进来的一束束阳光，这幅画面映入眼帘的时候，就会莫名觉得很神圣、很感动的。除了眼前的这个雕塑，全世界其实一模一样的还有2个。最早1954年铸造的铜像被放在了地中海，第2座铜像是1961年的时候被放在了加勒比地区的国家格林纳达首都圣乔治的海岸线上，用来感谢格林纳达人民营救在大火中被烧毁的意大利船上的船员和乘客。而美国迈阿密 Key Largo 的这座是1961年意大利潜水设备制造商委托铸造以后，62年捐赠给美国水下协会，65年被放在了我们现在看到的位置上，造就了这个著名的水肺潜点。第一个浮潜点连带下水又重新集合，大概停留了40分钟。接下来咱们再看看10分钟船程后来到的第2个浮潜点怎么样。这里的海水比上一个更清，可能因为这里没有基督像，人不是特别多吧。除了刚才看到的岩豆娘鱼和鲷鱼，还有这种长条的梭子鱼，数量比刚才多很多。我们看到的都是细细长长的梭子鱼，感觉人畜无害的样子，但其实那是人家还没长开，它们长成了能达到将近2米，而且外形会比现在凶悍超级多。梭子鱼属于生活在珊瑚礁附近的掠食者，用伏击的方式猎食，以意想不到的高速度攻击猎物。据说偶然会有一些梭子鱼把潜水员当作猎物攻击的案例，不过它们的凶猛也只是在水里啦，一旦被钓上来，对人类来说就是肉质鲜美的蛋白质了。第2个浮潜点这里有一些更浅的珊瑚礁，能看到更多种类的鱼。这里是一群黄鸣尾笛鱼的小鱼苗，而这边一片挤在一起的是稍微长大一点的。像这样在同一个地方能看到同一种鱼不同生长阶段也很有意思。这条艳红色的鱼是 parrotfish 鹰嘴鱼，更准确的说是绿鹰鲷。青年的时候它是红色的，而它长成究极形态就是它旁边这条绿色的，颜色特别鲜艳。从下水开始，咱们就一直在水下看到形态各异的珊瑚。在我海洋知识有限的大脑里，珊瑚是长这样的、这样的，但不查不知道，珊瑚原来比我想象中精彩超多。基本上是可以分成硬珊瑚和软珊瑚2种。刚才那些柱状的、分支状的属于硬珊瑚，而这样看着像一个大石块的，居然也是珊瑚。这种叫山星珊瑚的巨石珊瑚属于硬珊瑚，硬珊瑚又通常被称为造礁珊瑚。在进食和生长的过程中，会分泌一种含碳酸钙的坚硬骨架，上面有一层薄薄的包含珊瑚虫的活体组织。而我们满海底看到的飘飘荡荡，怎么看怎么像水草的，居然也是珊瑚。这个根部是紫色的，怎么看怎么像绿化带植物的家伙，居然是紫色海扇珊瑚。包括所有这些长得像细枝条的，通通是不同种类的珊瑚海扇。真是世界之大，今天又是小刀拉屁股开眼的一天呢。还有一件特糗的事情，叮当狗光荣成了当天全船唯一一个晕船绝了喂鱼的。一开始我看到一个美国大妈晕船，抓着老公哇哇大哭，我还心里想好好笑啊。报应一定是报应，以前出海浮潜就最多有过小晕，从来没有像这次直接绝了的。这次遭了老罪，从船长那里学了几招防晕船的技巧。有出海计划的宝子，咱划重点了。首先不要相信这种贴的晕船药，根本没用。防晕船直接要上口服晕船药才行，有效成分美克吕镇定和茶苯海明都可以。如果出海前1天就开始服用的话，船长说保管你啥事儿都没有。而且我从水里起来以后就觉得手指麻木，瞎得要死。船长说这是呼气太多，身体缺2氧化碳了。缺2氧化碳严重的话，可能会嘴呀、手脚、脸都会有麻木和刺痛的感觉。不过问题不太大，拿个袋子围在口鼻周围，对着里面呼吸，这样回吸2氧化碳大概10分钟左右，症状就完全没有了。船长，请收下我的膝盖。要是大家不幸有晕船感觉的时候，记得一定要往远处海平面的方向看，千万不要看近处的浪。还有一个重点就是，晕船了绝对不要喝汽水，不然气体会带着什么一起从胃里出来，不用我说你也能猜到了吧。愿这个世界再也没有晕浪人。脚踏实地之后，胃里空空的感觉喜上心头，咱们麻溜的去吃龙虾卷的海鲜餐厅。这家1号公路上的 Lazy Lobster 是朋友来回 Key West 路上吃了2次以后，还念念不忘喊我们一定要去的。我们到的时候下午2点多，不在饭点，顾客很少，店里的海岛风装饰和亮绿的主色，外加服务员特别亲切热情，让人一下子感觉来到了海岛，跟迈阿密市区的氛围完全不一样。突然之间就有种进入海岛度假的气氛，特别放松。
下午坐在室外遮阳的位置上，完全不会热，很舒服。这一顿朋友推荐的龙虾卷那是必须安排上的。这道菜是按市价卖的，我们感恩节去的时候一份是30.99美金。龙虾卷配的薯条是现炸的，就是香呀，还是我喜欢的粗薯条，外酥里糯。边上是柠檬蒜香黄油酱，龙虾就是在这个酱里面煮熟的，所以连带酱本身都是鲜鲜的。终于要来尝尝今天的主角龙虾卷本人了。外面的面包烤的貌似有一点焦，不过吃到嘴巴里是没有任何焦糊味的，反而超级脆。被剖开两半的面包里面夹满了被浸在柠檬蒜香黄油酱里的鲜弹龙虾肉，油香油香的，太爽了。我终于能理解朋友为啥对这个龙虾卷念念不忘了。随餐还配了一个很大的酸黄瓜，咬一口酸味直冲天灵盖，绝对能解黄油龙虾的腻。另一份是请服务员推荐的比较软嫩的鱼肉，这份煎湿鱼一样是30.99美金，鱼肉上面浇的是青柠黄油酱，有很浓的黄油香，酸酸的特别开胃。鱼肉上面裹上了拌了墨西哥辣椒碎的面包糠，煎的表面脆，里面软嫩，配合着酱料一起吃，酸酸辣辣奶奶的，外加上头点缀的香菜，这口味好适合亚洲味，我超级喜欢。鱼肉搭配的 coleslaw， 酸味不浓，甜甜的，蔬菜新鲜清脆，口味跟普通快餐店里的凉拌卷心菜比起来会更丰富一些，因为酱料里面拌了碎芹菜叶。1号公路上这家 Lazy Lobster 真的大推，有计划自驾去 Key West 的宝子，要是路过的话，千万别错过这家宝藏海鲜店啦。吃完午晚饭，开回迈阿密市区已经是夕阳西斜，来到迈阿密 Wynwood 涂鸦墙街区，夕阳背景下，一面面色彩绚丽、图案奇特的涂鸦墙显得就更魔幻了。Wynwood 的这里是有一个园区，付12美金门票，可以在里面集中的看著名涂鸦艺术家的作品。不过整个 Wynwood 街区墙面上都是涂鸦画，感觉不买票就在外面逛逛看看也不错。或者像我们这样开车在周围街区随意转转，省些脚力。碰巧看到有艺术家正在升降机上作画，很有意思。这一幅的灵感大概是来自美国总统山吧。下一站我们去迈阿密海湾边的 Bayside Marketplace， 从 Wynwood 开车过去10分钟。路上我发现迈阿密市区不少地方都在基建，这在美国大城市还是挺少见的。Bayside Marketplace 有自己专属的停车场，停车方便倒是挺方便的，就是价格偏高，1个小时要10美金。停车场出来直通它的商业步行街，这里有上下2层，店铺比较偏游客向，很多是纪念品，比如卖纪念 T 恤啊、饰品之类的。步行街这里比较特色的是有个摩天轮，高61米，可以欣赏迈阿密的天际线。白天的话能看到 Biscayne 海湾的风景，门票是24美金。另外步行街临水这一片是 Pier 5酒吧，喜欢喝一杯的来这儿享受夜景音乐，气氛是蛮不错的。我看这里并不长的步行街上就有2家这个 Scoops 冰激凌店，想说尝尝吧。他家有雪趴和普通冰激凌，试了 Piña Colada 菠萝椰浆味和 Mojito 的雪趴，一个巨甜一个巨酸，我当时也不知道中了什么邪，觉得雪趴不好吃，那就点个正糖奶油冰激凌吧，点了个开心果口味的。按照常理，一般开心果口味相对其他口味不会那么甜，另一个我选了提拉米苏口味的，还浇了巧克力酱和开心果碎。店员小哥是挺逗的，给我抽了个 mini cone， 不过万万没有想到这个开心果口味居然超级甜，反而是提拉米苏的甜度倒还算能接受。而且点单之前我没有看价格，这2球冰激凌居然要15美金，属实是踩雷了还狠狠被刺。这家店大家还是避雷吧。买冰激凌这一巴掌总算是给我打醒了。我发现这个 market 卖的东西都是游客价，看看这个椰子汁，一杯要10美金以上，这消费水平我可不能再做冤大头了，溜了。好啦，这就是迈阿密第3集的全部内容啦。下期是迈阿密游的最后一集，我们一起经1号公路开去 Key West， 瞧一瞧美国大陆最南端海明威故居1号公路起点，探一探岛上的名店 Blue Heaven， 来块必吃的青柠派，还有人气古巴咖啡。叮当狗还无意间触发了超绝夜景观赏模式，这里先不剧透了，下期咱们不见不散。我是叮当狗，喜欢我的视频记得关注订阅哦。